也比较不会太累。我那之后的事情啊，再看看。累到整个怎么讲嘞？反正就是这样啦。所以怎么说？我知道过年场是个机会啊，可是就好死不死，就现在做的这个东西没办法经营太多。语音访问问什么？你是说他们说可能之后就是帮我卖东西，然后我不出现吗？还是你是说 CWT 兔崽子自己约一约，约出去吃饭什么的，没有我这样子？没有，这没办法、啊。而且这两天不知道这两天这个月天气真的是要冷，真的冷到有点哭。然后因为这样子没办法画图啊，没有啊，就我在 Twitch 也不好啊，在 FYT 也不好啊， FB 至少我有薪水拿。哦，不是，你要想想看，如果北中南都有的话，你是要累死我。那时候没有南部，主要也是因为。南部是在第二个礼拜啊，我本来是三场都想要爆啊。任务板在哪里？我真的不熟这里耶。任务在哪接？不知道，我就有讲啊。如果我今天每次开台都100个人、100人看，那我就是真的有很多时间。可以陪你们，或是做一些其他的东西，但前提是我没有啊，所以我就只能靠
靠时间去堆我的业绩，懂吗？我知道你们很努力帮我挂啊，只是我不知道怎么讲哎，选错时机吗？就尽量，我就只能尽量努力开啊，不然能怎么办？是吧？我上次就有其他南部的问说要不要一起上台中或北部哦，欸，也不要太累耶，因为过年场人很多。怎么开发抖抖画风？不是啊，你上次那个书签还想叫我画那个什么袜子，出那袜子翻过来的那个，我觉得还好没出，出了没人买啊。因为有时候觉得市调跟民调就很像啊。你民调觉得就是说，哦，你可能你会选他，会选他，啊，可是你会去投票是其次。就像我的商品，你会想买，会想买，会不会真的来买是其次一样。之前市调就这样子，很好笑啊。市调那时候，我想一下哦，我想一下哦，好像布布娃娃吧，就那时候市调掉了一千多，不是第一千140几个。结果那时候实际来买只有60几个人而已，所以那时候娃娃剩超多，就高哦，才挥一拳欸。不是你齁，其他的你那时候也想说兔崽子都会买什么之类的还是什么的，我忘记谁讲的，说啊你画的图都有人买啊什么的。哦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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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太高估我了。没有，真的很不喜欢听到人家说啊随便画都会有人喜欢，那我就会这样子故意画一些很丑的。啊，可是我也没随便画，我很用心画一些很随便的东西。该怎么讲？就像，就好比。我要偷偷说，那是水里说的，就像那个啊，那时候每次兔窝聚餐啊，不是都会画一个小小的类似小卡片跟小的不知道什么东西的，那水里就跟我说，你随便撇一撇啊，你的兔崽子都很喜欢啊。我说没有哦，就那时候我就真的随便画了一个东西，就圈圈就问我说，欸，教主这是什么鬼？哦，你敢出我就敢买。行，可是我就讲啊，我出卖剩的，你都要给我买回家，我就讲这句话吧。当你的泪水划过侧脸，天地天下无双刀。下巴的痘痘又一直狂长。没有啊，我就讲啊，喜欢是一回事，啊，会不会支持是另外一回事啊，啊，我也没有勉强你们买啊，我只是很担，就是试掉这个东西，就是希望，就是说你会真的实际付出再去填就好了。所以有些人那时候看到试掉，哦，填了一大堆，说什么会买会买啊，什么东西的，就真的。那时候卖，我记得我卖了3场吧，还4场，我卖了一整年还没卖完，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哦，压力又很大，你知道吗？
锤锤好玩。不是作息规不规律的问题，欸，我真的作息规律很多。虽然这两天我为了抓虫抓到早上五点，我昨天啊，应该说今天早上抓到五点，那昨天是抓到三点，欸，没有，昨天我很早睡，对，因为想说我只剩两只抓虫的任务还没完成，我就想说啊，抓一抓好了，啊，殊不知一抓就没动耶。嘿嘿嘿嘿嘿！哇，你我也知道吃不一样的东西会长痘痘。我吃很健康，我水喝超多。我跟你讲，有时候痘痘是来自那个内分泌啊，有的没的，毛孔堵塞啊，还是什么鬼东西的，跟作息也没关系，好吗？跟作息饮食也不一定有关系，有时候是你心理压力，像我现在就是心理压力大，然后痘痘就像一大堆，哦，我总一直在这里啦，烦欸，我要去别的地方。就很多人熬夜吃油炸也不会长痘痘啊，哼。摸摸你，欸，打几场啦，承接任务，参加任务，参加救难信号。当你的泪水划过侧脸，我只能想朋友的体贴。嘿，哦，变天了，变冷了，变冷了。我要打开我的暖电暖气。想叫他滚远啊！他不被站在你眼前，你的痛怎能看不见？为什么最迷人的最危险？为什么我的队友都不见？没有没有，吃这个，这是狗狗。当你的泪。水划过侧脸，要去哪里？我只能想朋友的体贴。嘿，你要去哪里啊？你很忙哎。哦，白痴哦，交货任务哈，要干嘛？忘记这是交货任务了。没有啊，那种找心理的讲也没有用啊，我又不是要自杀。揍他一拳，更想叫他滚远。他不配站在你眼前，你的痛怎能看不见？阿罗快嘞！为什么追你的追心？为什么爱会冷更？阿罗嘞？
我太久没写，忘记在哪吗？啊？对啊，我就这里啊。啊，不是这里吗？哦，这里啦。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啊，就是不要出门啊，不要出门就不会看到人啊，不会看到人，痘痘就不是问题了啊，对吧？F Enter 来给个赞，给个赞，咦，他不会站在你面前，呼呼 ，Apple， 你好 Apple。